欧洲虎式由欧洲直升机公司研制，1991年4月首飞，采用了攻击直升机传统的2名乘员前后座位配置，但特别之处是飞行员在前座，而炮手在后座，与目前所有其他攻击直升机正好相反。同时为提升后座炮手的视野，座椅分别偏向中心线的两侧。它的机身材料中含80%的纤维增强复合材料和凯夫拉纤维，11%的铝和6%的钛，能够抵抗23毫米机炮。旋翼也由能承受战斗破坏和鸟击的纤维材料制成。针对雷电和电磁脉冲，还使用了嵌入铜网格和铜线连接脖进行防护。